萨老师好，唐老师好，我是陈润心，然后您二位可以叫我小陈。你就是最开始跟我一起猜错了前三个石头，对，导致我们全军覆没的。对，然后就特别感谢唐老师之前非常精彩的演讲，然后也引发了我很多的思考。因为我们都知道每个国家的矿产资源都是十分有限的，如果我们用自己的资源的话，总有一天是会用完的，而且在开采资源的过程中，也会就是造成一定的，比如说环境问题，所以有些国家他们可能基本上会通过进口或者向外国去购买资源，但是同时，如果我们纯购买外国的资源，可能会就是遇到一些卡脖子的情况。这个问题我们必须要考虑，就非常重要。这个世界发展到现在，很多国家它是立法，它是不开采矿产资源的。当然，这个立法不开采矿产资源的国家本身没有什么矿产。对我们这么大一个国家而言，如果我们没有自己的资源储备，没有自己的矿山的一定的产能，这是不行的。因为我们国家太大了，人口非常多，我们要养活这么多人，所以必须我们要开采自己的矿产资源。我们要必须找到足够量的矿产资源。以世界矿业巨头来抗衡。如果我们没有自己的资源，那么定价权在国际矿业公司手里，在别的国家手里面。所以，因此的话，我们要有一定的产能跟一定的资源储备。矿业开发实际上一个土石方的过程，它就是这个土石方的这挖出来，我们的废石可以来做水泥，可以来做建筑材料，然后嘛，有用的东西可以把它提炼出来，没用的东西我还可以灌回到我采出来的地方去，它只能影响我这个开发的这么一小块范围。当然，对于某一些特殊的矿产，我们要尽早的把它挖掉，因为它本身就是对于人类来讲是个毒瘤。你像这个铅矿，铅矿如果露出地表之后，它可以影响千千万万年，因为它可能到水体里面去，到土壤里面去，含铅哎，含铅，老百姓就可能铅中毒。我们如果把它挖掉了之后，它的影响可能是几十年，但是在人类发展整个过程来讲的话，早点把它挖掉是更好一点。矿业的开发与环境保护以及美好家园之间是没有矛盾的。大自然是非常厉害的，大自然它要按照自己的规律去演化，但是我们人类要改变自己的小环境，我们让我们的蓝天更蓝，让我们的土地更绿，所以敬请大家放心。谢谢您。谢谢，谢谢。